临近春节，中国各大火车站却一片冷清。以往的春运可是热闹非凡，火车站外排队的人潮从南到北绵延不断，到处都是拖着大包小包往家赶的人。今年的场景却格外萧条，候车大厅空荡荡的，检票口也是稀稀拉拉几个人。关老爷倒是喊得挺响亮，说今年春运预计全社会跨区域人员流动量将高达90亿人次，还特意强调同比2024年春运增长7%。但这数字可信度有多高？让我们来分析一下。先看看农民工的数据。根据统计，2023年的农民工总量是2.93亿人。按说这些人在春节前后都要往返一次，那就是近6亿人次。再加上学生、探亲、旅游的，官方说能达到90亿人次。但问题来了，现在还有这么多农民工在城里打工吗？深圳、福州、广州这些曾经的农民工聚集地，如今形势严峻。深圳一家工厂的邱老板感慨，工厂门口的招工广告牌，以前天天都有大批人驻足观看，那叫一个热闹。如今招工广告稀少，一个月能贴出2-3张就不错了，就连看广告的人也少得可怜。更让人心酸的是，今年的返乡潮居然提前了。往年都是农历23、4才开始大规模返乡，今年腊月15就开始了。为什么提前？还不是因为没活干。邱老板说，他们工厂今年订单少得可怜，与其让工人在城里白白花钱，还不如提前放假。福州的王老板的话更是让人心凉。他说，10多年前街上农民工随处可见，工地天天都在招人。现在呢，找个油漆工都难。最近2-3年，外省来的民工基本都回去了，留下来的一个月也就能接到几天零工，勉强糊口。我给大家算个账，一个普通油漆工在工地干活一天能挣400块钱，但现在活少，一个月能接到5天工作就不错了，那就是2000块。在1线城市，租个床位就要1000块，再加上吃饭、日常开销，怎么可能活得下去？所以这些农民工干脆提前回家了，反正在城里也是白白花钱。情况到底有多惨？根据去年底深圳几个大工业区的统计数据显示，以前春节前夕工厂门口贴的都是年后招工的广告，现在贴的都是工厂转让、厂房出租。就在龙岗工业区，实地调查发现，将近1/3的厂房都贴了转让广告。这些工厂要是都关门了，那些农民工还能往哪里打工去？再来看看交通数据。交通部门说，今年春运期间高铁票很充足，可问题是，高铁票是充足了，但老百姓买得起吗？我查了一下，从北京到滕州，普快票价才86元，但高铁要267元，整整贵了3倍。现在连 T 字头的特快都快绝种了，就剩下高铁在跑。你说这不是把老百姓往绝路上逼吗？最讽刺的是，现在高铁票是越来越不好卖了。就拿北京到上海这条黄金线路来说，以前没有余票的，现在随时都能买到。但再看看普快列车，一票难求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老百姓是真的没钱了，连回家过年都要精打细算。所以说，官老爷们预测的90亿人次春运客流，我看悬。就这经济形势，估计能有去年1半就不错了。最近全国各大商场的景象令人震惊，很难相信这是在过年前夕。让我们一起来看看这些触目惊心的场景。现在各行各业都是一片萧条。就拿年货市场来说，以前最抢手的车厘子，现在更是惨淡。从上市时的1200至1500元一箱，直接跌到220至230元，跌幅高达80%。但即便如此，商家表示依然卖不动。再说说白酒市场，
咱们都知道，中国人过年白酒是必备品，但今年连白酒都卖不动了。茅台出了个蛇年生肖酒，一开始电商平台挂价4000元，现在跌到2700多，跌了30%多，还没人要。江苏的陆老板透露，他今年的酒水销量比去年少了1半还多。更让人心酸的是超市，原来过年前超市收银台都要排队半小时，现在呢？上海的吴老板说，很多超市都关门了，活不下去了。剩下的超市里，你随便买点东西，马上就能结账，根本不用排队。你们知道现在市场萧条到什么程度吗？武汉前几天搞了个年货展销会，结果好多商户租了摊位，摆了1-2天就撤了。为啥？因为实在卖不动啊。最让人唏嘘的是，很多城市的繁华商圈都变成了空城。就拿福州最热闹的东街口来说，往年这个时候人挤人，现在呢，满街都是大学毕业1-2年的年轻人在逛街。你以为他们是来消费的？错了，他们都是找不到工作的啃老族。这些年轻人也不容易，月薪2-3千的工作不愿意做，因为在1线城市连房租都付不起。但高薪工作又找不到，只能靠父母养着。福州的王老板说，现在东街口到处都是乞讨的人，有的是因为家人重病没钱治，有的是因为失业流落街头，晚上就在餐馆门口等着捡剩饭。这是怎样的世道？2025年的中国竟然落魄至此。如今百姓过年早就不讲究什么年味了，能活下去就不错了。据李老板透露了一个令人心酸的现实，现在很多加油站经常有人来加10块、20块的油，就这点小钱还要刷好几张信用卡来凑。这还不是最惨的，现在很多年轻人因为还不起网贷，干脆不回家过年了。大过年的，却有那么多年轻人不敢回家，这是多么令人心酸的事情。我敢说，这可能是改革开放以来最冷清的一个新年。商场没人气，年货卖不动，就连平日里最红火的餐饮业，现在也是门可罗雀。问题来了，这日子到底还能不能好起来？最新调查发现，福建一个县级市的情况令人震惊。这个曾经的制造业重镇，如今整个工业区10家工厂竟有8家关门。更触目惊心的是，当地一个村子在2024年全年竟然一个新生都没有出生。这个数据背后的含义发人深省。按照正常人口比例，一个1000人的村子每年至少应该有10个新生，但现在整整1年一个都没有。这意味着什么？显然是年轻人都离开了，只剩下老人在村里孤独地守着。更令人担忧的是，据多位银行内部人士透露，一个惊人的数据，当前小城市的房贷坏账率已经突破 15%。换句话说，每借出去100万的房贷，就有15万收不回来。如果这个趋势持续下去，到明年坏账率可能会突破 20%。但最让人头疼的是就业问题。2024年8月份公布的青年失业率是 18.8%， 创下历史新高。但这还只是官方数据，实际情况只会更糟。一个人力资源公司的老板说，现在大学生的真实失业率可能超过 30%。现在的情况是这样的，大学毕业生找不到工作，只能啃老。在外打工的农民工找不到活，被迫返乡；小商小贩赚不到钱，纷纷关门转行。你说这经济能好起来吗？更要命的是，现在很多人都在借网贷度日。据李老板介绍了一个触目惊心的现象，他周围认识的年轻人中，至少1半都在借网贷，而且是东借西借，拆东墙补西墙。从借呗、白条到各种小贷平台，能借的平台都借遍了。统计显示，一个普通的90后每月需要还的各种贷款至少要3000块。但现实是什么？
很多服务业工作月薪也就4000至5000块，除去房租和生活费，连利息都还不上。有人可能要问了，那政府不管吗？当然管，但问题是政府也没钱。据一位地级市财政局长私下透露，他们去年的财政收入已经到了连公务员工资都发不出来的地步。原因很简单，土地卖不动了。2024年全国土地出让金收入只有4万亿，比2023年的6.8万亿少了将近一半。地方政府就靠卖地过日子，现在地卖不动了，日子可不就难过了吗？所以大家现在明白为什么商场都空了吧？因为商户们也不傻，知道老百姓兜里没钱了。但最让人担心的是，这种情况看不到好转的迹象。深圳的老邱说，他干了30年生意，从来没见过这么惨的局面。放眼望去，不管是制造业、服务业还是房地产，全都萎靡不振。有人说，等房地产回暖就好了。但问题是，谁还敢买房啊？全国烂尾楼保守估计有900万套，乐观点算，今年能交付246万套，那还有654万套怎么办？而且这246万套里，有多少是真正交付的，有多少是糊弄人的数字，谁知道呢？最后值得思考的是，为什么今年的返乡潮来得这么早？答案令人心酸，不是因为过年，而是因为活干完了，厂关门了，再待在城里也是浪费钱。这些提前返乡的农民工，很多都是两手空空的回去，没有存款，没有保障。他们回到农村后的生计成了一个严峻的社会问题。2025年的春节可能会是很多人最难熬的一个春节，不是因为物价太高，而是因为根本赚不到钱；不是因为没有年味，而是因为看不到希望。有个经济学家说得好，当一个社会的年轻人开始放弃希望，当农民工开始提前返乡，当商铺开始大面积倒闭，这个社会离崩溃就不远了。